近日，在浙江宁波宁海县，渔民们陆续开始晒秋，海岸边、房前屋后随处可见各式各样的鱼饷。走进宁波宁海县强交镇沿海渔村岸边码头，街前巷尾的晾衣架上晒满鱼饷，村民们正抓住秋高气爽的好天气，将新鲜鱼虾腌制晾晒，加工成渔村特产。根据鱼的个体大小不一，晾晒时间也不同，短的一天，长的三四天。天气呢转北风了，是北风的晒鱼虾的季节，晒出的鱼虾呢外干里嫩，味道特别鲜美。晾晒好的鱼饷口感紧致，咸香味浓郁，深受市民游客的喜爱。现在呢，旅游开发之后呢，就是顾客有些买去吃了以后啊，那么一天一年比一年增加顾客那个销量，鱼盖啊、风味啊，各种各样的做出来，还有一个虾盖这些晒出来，很受顾客欢迎。2023年，宁海县强交镇鱼饷年销售额达2500万元，成为村民增收的一项特色产业。